有个粗暴的白锦龟背，养着要嗝屁了，寄给咱了，让咱帮他救一下。先开箱。白锦龟背其实很好养，就跟龟背族一个样。很多的花友就认为多花了几个钱，然后就关心则乱，结果就养着要嗝屁了。情况我跟你说，花友千万不要施肥，千万不要施肥，明白吗？而且你买的还是个芽头，我看了看你也没用什么好的土。哎，怎么那么多叶子？这个我估计你得花个400-500吧。都是芽头，根都被你啊，根都被你弄死了。你这浇了多少水？都臭了，臭宝，真的是。那话说老花爷，你为啥喊我们臭宝？因为你们养的花都很臭，所以说我喊你们臭宝。老花爷你怎么那么狠，把叶子全给他撸了，我还给他都给他撸了，我还给他剪了呢，玩意根都没了，留半拉叶吧。真的臭破，臭宝，上药。花友这长的三个根全被你弄死了，长出来都废了，我把这根剪了，因为臭了啊，所以说剪了。然后呢，我找了一杯82年的矿泉水，加入恶霉灵，是一款很不错的杀菌剂。有的话说老花爷，恶霉灵好贵啊，你有没有稍便宜点的推荐？那就这个小黄2号2选1，或者两个都用都行。这就杀菌的嘛，先给它泡一下，来点生根液，稍微泡一泡。这一步就比较关键了，要用小一点的花盆，排水透气要好一点。臭宝，又用不了多少土，很多的花友买过去以后，呱呀，用了一个特别大的花盆，用了特别多的土，认为它就会长得特别的好，想都别想。这个土呢，用到的还是老花爷的一个通用配方土。你看我这个花盆就会用的比较小一点，不要埋的太深，小一点的花盆。很多花友理解不了为什么要用小花盆，小花盆的话呢，一个是排水透气它比较利落，那发根会很迅速，明白了吧臭宝？如果说遇到浇不透的情况呢，就像我这样给它泡一下，泡透，泡上几分钟之后呢，再给它拿出来就 OK 了。光照不要暴晒，浇水就干了再浇，不干不浇。你像这么小的盆，你就是总是让它潮乎乎的也没事，起码透气性好，你又用了点杀菌药，它不至于烂。我连想都不用想，这个花友肯定用了个这么大的盆，哼，是不是？嗯，如果是的话，你在评论区给我说一声，要这么大的花盆干什么？你给它长，长满了根再去换大盆，明白了吧？好了，别的没啥了，就这样正常的去养护。光照可以晒，不要暴晒就行了，有点阴阴凉凉的散射光就行。等它长吧，如果说很健康顺利的话呢，估计有上半拉个月就可以给它往回寄了。还有一个事呢，就是大家收到这种白色白锦龟背之类的东西啊，不要施肥，不要施肥。你看这个，这就是给大家做的一个实验牺牲品，就是有的施肥有的不施肥嘛。你看这边这些都活得好好的，看到没？不要用太大的花盆啊，跟我们这不一样，用的也是老花爷的土，这不这些都是全部都是养的好好的，懂这个事就行了。你看你用个老花爷的土，你用个小盆，那难说养不活。你看这个臭宝的这个宝莲灯现在也活过来了是吧？啊，好了，别的没啥了，觉得不错就点赞。想寄养的臭宝一定记住了，养死不赔，邮费自理。我是老花爷，养花就在一，拜了臭宝。嗨，嘿嘿嘿嘿。